如果让你在10万块钱和糟老头子之间选一个，你会怎么选？美女说，她母亲去世多年，父亲一个人把她拉扯大，现在她一个月挣10万，终于有能力给父亲更好的生活了。没想到父亲却突发脑梗，她想回来，却怕失去了经济来源，无法照顾生病的父亲；不回来，她又不放心把生病的父亲给别人照顾。她这次回来，就是想劝父亲跟她过去住，但是父亲却不想离开这个熟悉的生活环境。一时间他也拿不定主意，只能找我们来给家里做个深度清洁，先给父亲一个好的恢复环境，剩下的再做打算。如果换作是你，你会怎么选择呢？超哥，这要是你，你咋办呢？还能咋办，当然是回来照顾父亲了。老弟，你就记住，钱可以再挣，但是爸只有一个。家有反哺之意，养有贵乳之恩，孝是中华传统之美德，善待老人就是善待以后的自己。家人们，你们认同我说的话吗？走进厨房的那一刻，我似乎已经知道了美女的选择。看着眼前已经包浆的油烟机，美女为了她父亲能够更好的恢复，真是没少给做好吃的呀。只是这上面的包浆确实有点厚，要不是我们来，美女自己可真不好收拾。看似干净的柜门也是一层油污，应该是美女打扫卫生的时候也没注意到这里。你们平时在家打扫卫生的时候会擦这里吗？我的心已慢慢化成血。挪开冰箱，下面也是有一层油泥了，这些油泥用清水兑洗涤剂已经清理不掉了，还好我们带够了油污镜，不然今天这活还真不好干。借着美女家的燃气灶，提醒一下屏幕前的家人们，一定要注意油污问题，毕竟病从口入，尤其是家里还有生病的老人。如果你家也被油污问题困扰，那就点击头像来我直播间吧。